副市长邱佩玲贴心的为长辈服务，切肉排，并且用叉子插上一小块肉请长辈吃，没想到长辈更疼后辈，反请副市长先享用。长辈突如其来的温馨举动让邱佩玲不好意思又不忍拒绝好意，只好吃下去，两个人都笑得很开心，迅速拉近彼此的距离。在基隆市卫生局保健科长杨慧玉负责的长期照顾管理中心牵线下，基隆市物理治疗师工会做公益，特地捐赠礼券，邀请士林林良堂照顾的42位长照长辈们到著名的西堤西餐厅吃美食，让长者们有更多社会参与的机会，也训练使用平常比较不熟悉的刀叉，动脑动手吃西餐，延缓失智退化的情况。市长谢国良也特别指派副市长邱佩玲前来陪同长辈们用餐，支持这项活动。今天很开心可以代表基隆市市长小爱爸爸谢国良参加这个活动。那因为我们都知道，一般长照的老人通常很少出外，也很少跟别人接触，那希望借这样的活动让更多人可以互动，他们自己相互互动，同时间借由这样的互动让他们学习更多的事情，跟一般我们所讲的一般在我们老的时候的过程当中可以减少他的老化，因为你有行动，你有互动。请长辈们吃饭的基隆市物理治疗师工会理事长王婉轩表示，包括取菜、用餐、使用刀叉切肉、叉肉吃这些细微的动作，物理治疗师看到的却是长辈们挑战吃西餐来训练上肢手臂稳定性和手眼协调的成果展现，非常重要。基本上呢，就是因为长辈当他们坐在这边用餐的时候，他们会有一个目的性，因为吃东西是人就是最基本的一个行为，那当他们有个动机出来使用餐具，那他们在使用上不管是刀叉或者是汤匙，在拾取食物的一个过程就可以增加他们上肢动的机会，然后让他们更有社会参与的一个机会，然后增加他们手眼协调的一个状况这样子。而且就他们的状况来讲，就是让他们多做社会参与，可以减缓他们失智的一个状况，让他们更稳定。而对于照顾长照长辈的照顾者来说，用聪明照顾的方式引发轻度失智长辈们更有兴趣在日常生活赋能，提升自理能力的进步。我们长期在照顾长者，其实我们要做个聪明照顾者，对我们来讲就是怎么引发长者他会去预防跟延缓他的失能失智的动机很重要。今天这样的活动对长者来讲是期待，然后非常久都没有这样子的一个活动跟这样子的一个用餐，那是一个非常大的动机，所以你都不用讲，他们自己就会非常努力的想要达成这样子的一个赋能的一个活动的目标。我想真的这个是一个非常难得的机会，对长者来讲，我们怎么引发他们愿意这样子赋能的动机是很重要的，这样会让我们的照顾非常轻省。主办单位基隆市卫生局长期照顾管理中心在局长吴泽成指示下，用心安排长辈们享用西餐美食，更感谢业者除了用心规划场地让42位长辈安心用餐外，也放弃其他现场接单的机会，等同赞助这个活动包场，也让长者们非常开心参加这次的活动。啊，您大家来这，你有感觉真欢喜无？高兴哦，聚在一起有个机会不能忘记。副市长邱佩玲也代表市长谢国良致赠感谢状给基隆市物理治疗师工会，感谢他们的爱心。长辈代表同样也献花致谢，一起打造基隆成为友善失智长辈的最有爱城市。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